这外场去哪里买电脑？哎，是刚上班，没有回到自己的单位去啊？在这边干嘛？今天怎么有空来看我们啊？对，今天加班啊，老板说要赶快把数量赶出来啊。厂长，工厂搞什么东西啊？厂长，不好意思，手放后面。很认真，请大家特别注意。就是这里那个笑点其实蛮低的，笑哦，一口真香，对啊，怎么样都挺好笑，完蛋了。被网友发现我每次要出去的时候都异常的厚重衣服，而且我觉得啊，刘川啊，每一次在做任何的活动的时候啊，他永远都是不在的，然后我们来完成任务，为什么？他只是 open 你这样子，社长，我待会也是宣布一下，我们从我就回车上睡。听到炮声，炮声是什么？大雨，差不多。社长，你怎么不带我从去旁边休息？下一届继续出来选呢、啊？选社长的，对，选社长。下一届你出来选，你出来选，我一定投你。那每天都。那你到底有什么问题呀、啊？我会选。你会学我了。要蹲下去，多好。林嘉恩，你真的确定我要学你吗？你学啊。学啦，快点来啊！你学不像，你学的不像。我没有，你是大嘴李国毅，这很像大嘴猴，你知道吗？大嘴有整形哎！大嘴猴，快点，有没有像？学，左右边学。好像导盲犬。这时候很像那个来参观国家公园，我当导游。在你的右手边，我们看到两只台湾非常稀有的动物。我只知道后面那只是他们的那个饮食习惯是很爱吃香蕉的，以香蕉为主食的。前面的那只雌性的动物呢，吸引着雄性的动物，一直往前走。所以他们这是求偶的步伐。哇，吸力好强哦！吸力好强哦！哇塞！怎样？怎么动？怎么动？有这样唯美耶。很像那个新娘头纱的感觉。哎，刚才有个洞嘞。先休息。的你低头来，先不急。让我来看看你的脸。那个风真的太大了，我刚刚不得不用这个头挡风啊。虽然它薄薄的，可是挡风。听说你今天穿了三件裤子。我穿三件裤子，然后我穿了。一样六件衣服，六件。上次贴六个暖暖包，这次贴四个暖暖包。你怎么穿六件衣服的、啊？厉害哦，还是很纤细。保暖衣有薄的，有厚的，有中的，我都穿进去了。好厉害哦，果然是很会保暖。那你知道地球穿了七件吗？看得出来。然后洗完之后呢？贴对。再要干一点的地方。OK。又是青梅竹马在福建啊！哎，我确实踏起来果然不一样。那你看是你们的。我们来，红六七八。你们比较狂野，你们比较狂野。后悔了，对，看起来好后悔。不要往下哎。刚刚是。不错，我的。你在干嘛？你在做任容萱，然后用四元界的笑是吗？对，我在用李国毅模仿任容萱的四元界的笑。太酷了，好复杂哦。好，跟各位观众说一下，我真的现在已经没电了，现在大概才三点多四点而已，真的没电了。我从早上有点多点开。不行，我不能这么说，因为我特别都在喝三滴火。哈哈哈哈哈！哎，这段配那个原住民的音乐。哈哈哈哈哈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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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哈哈哈
还有带李聪，你不知道吗？我看到你们便当来了。是哈，那我是你的充电器。很笨。你为什么要挖洞给自己跳呢，家人？你知道导演刚刚我在那边拍的时候，他说继人为之后，我找到第二个可以演邪，就是走邪性路线。我说导演可是，然后我说导演可是我拍的角色都不够，就是没有办法让我发挥的。他说没关系，要是下一次有再机会合作的话，就算是正常角色，我也要把你弄歪。他说继你之后，继没有没有，师兄师兄，请多多照顾师兄。不要这样不要这样，我们向地球看齐。你为什么要出声？这样很重要，很重要。刚刚我们侧拍师笑出声。再拉人，再拉人。太夸张了。你是你家里头白的，还可以，这还可以波浪的，来，然后在电视机前面的观众觉得一点都不好笑。不是不好笑，因为镜头要拉开，那个国一要站在前面。都跟不上。我也有听见。白雪、嘉恩、刘川，其他都收工了，好了。收工了。整肠整全肠道，腹胀腹泻便秘加好爱的。对，瓦卡莫多整肠定新配方活性益生菌，从小肠到大肠发挥整肠效果，全肠道好利利。瓦卡莫多整肠定。您摄取足够的钙质吗？未必。有没有听到骨骼发出的声音？仔细听听。大部分台湾女性每天只摄取50%卫生署建议量。安怡含有一般牛奶两倍的钙质和帮助吸收的维生素 D 及镁和锌，安怡给骨骼全方位的营养。五月天《步步》自选作品集，12月30日全球同步。我和你的主题曲都在 All Music， 快上网搜寻 All Music。您现在收看的是三立都会台，就是这么有效，浅田良喉定。有效缓解喉咙痒，声音沙哑，止咳化痰，喉咙不舒服，浅田良喉定，阿萨达麦。听音乐就要听原音重现，就像好咖啡也要原味重现，喝喝看。雀巢严选上等原豆，制成100%研磨咖啡，从中萃取调配经典三合一，坚持无添加咖啡香料，一冲。原味重现，真的好香醇！以100%纯正咖啡打动你的心，雀巢咖啡经典三合一。宝宝的柔嫩肌肤需要最柔软的呵护，邦宝适特型棉柔带来5星肌肤呵护，从内到外如棉花般柔软，给宝宝肌肤无与伦比的舒适。邦宝适特型棉柔。五月天《步步》自选作品集，12月30日全球同步。我和你的主题曲都在 All Music， 快上网搜寻 All Music。您现在收看的是三立都会台。我在寻找，也在迷失，寻找生活更生存的差异，不断执着或放弃。给你一个礼物。什么礼物？快点啦！等一下，快点啦！要撞车了，你就暂停了。啊，真的出来了，出来了，很电啊！照片比本人还帅。我第一次上封面，真假的？真的，我以前没有
你知道这次他们出三个封面，嗯，然后有一个是你单独的封面，我一定要去把那个买下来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刚太帅了。哎、欸，我不记得那天我们做这件事情，对，我要帮你挖鼻屎，然后你把鼻屎吃掉。漂亮的女生不能说这个，重新说一次，你要帮我挖鼻孔。嗯，对，我以后如果结婚，我也想跟这样子婚纱照，你不觉得这种感觉互动更好？是，对，很自然的。哇，这么多啊！对啊，我们照片超多的。个人很喜欢这张。因为我觉得很自然，就是我是真的很害羞，然后你是真的也有点小害羞的，就是这样。那一天翁之曼真的很害羞，但很可爱。我这人天生就一直害羞。我还有你要说我这人天生就可爱。这一期华流杂志呢，有可爱的翁曼。有可爱的云姐，还有可爱的国义跟龙轩，而且里面有满满的介绍相关于《我的自由年代》的主角们私底下很多很可爱的一面，还有跟演员的互动。里面有很多的采访，然后另外还有很多呢关于我们的一些小剧作也都在里面了。你们在收看《自由 ING》的此时此刻呢，我希望全省的 Seven Eleven 跟各大书局已经一扫而空了，好吗？香港、新加坡的朋友特别注意啦！1月中，华流杂志就会上市了。1月4号有那个华流欧趴期末考 party， 那个是要带这一本来签名的。对，地点在哪？是在三立吗？三立。好，详细资讯就看官网。对啊，然后一起把三立大厅挤爆吧！挤爆！挤爆啊！塞爆！我们现在聊天，现在有在录吗？不会影响到剧组的运作，因为现在就是一个在做一件事，就叫做等。等。waiting。对。开心就是要等。waiting。来，坐下。握手。准备。握手。Thank you.